猫到底是属阴的还是属阳的？猫到底是正气的还是邪恶的？因为在西方的文化里面呢，猫肯定是邪恶的，因为他们认为猫出现在夜间，走路呢又是悄无声息的，所以它一定是邪恶之物。但是在我们老祖宗看来，恰恰相反，猫是纯阳之物，它不惧黑暗，所以才是它出现在黑暗中的意义。你去看哈，我们老祖宗说的是阴是阴，阳是阳，相生相克为之道。也就是说，肾阳之时必有阴暗之处，但是呢，暗黑风高，恰恰又有月光于前。这就是为什么那些做了缺德事的人，他很害怕黑暗，特别害怕在夜里去行走。那你说这个狗和猫，有人说狗是属阳的，那猫一定就是极阴的，这个也是一个错误的说法。因为从科学的角度来讲呢，猫和老虎是同一科的，所以呢，虎是地表上的纯阳之物，那猫也是极阳的。在12地之中呢，虎属于寅木，寅木呢是纯阳之木，所以你去看那些喜欢木的，或者说缺少木的人，其实更应该多养猫。而有些人呢还会说，猫睡在主人身边是用来吸走人的阳气的，那更是无稽之谈。猫睡在你的身边，其实是在守护你。你想啊，虎啸那是纯阳之阴，猫打呼噜虽然不至于此，但是作用也差不多。所以你去仔细品一品，这个猫到底是不是属于极阴之物呢？